在日本大阪南波居酒屋，炭火烧鸟与一口饺子究竟有多好吃？こんにちは，我是大喵，今天来吃一家网红店，他家的特色就是用背长炭烤烧鸟，各种鸡肉料理。总之你想吃鸡，来这里就对了。南波站第17出口走1分钟，坐电梯上4楼就到了。餐厅的环境属于是偏时尚的，服务员都很年轻，一进店就有种青春的气息迎面扑来。先来一份黑乎乎的毛豆，它也是用背长炭烤过的，吃起来有股烟熏味，越吃越上头。极品炭火烧，这是他家的招牌。鸡肉用背长炭慢火烤到表面乌黑，铁板的余温让蔬菜刚好半熟，和油润多汁的鸡肉碰撞在一起，真的好吃到发癫。月见鸡肉丸铁板烧，鸡肉丸子紧实有弹性，蘸上蛋黄之后顺滑浓郁。极品鸡肉丸铁板烧，芝士胡椒味道，芝士的咸香拉丝加黑胡椒的微辣提味，让丸子的口感更有层次。一口饺子真的是一口一个，外皮脆脆的，一口咬下去就吃到扎实的肉馅，根本停不下来。还有这个鸡脖子肉，烤过以后特别香，肉质很紧实，主食是土鸡亲子腐饭，鸡的一家都在这里了。鸡肉、鸡蛋和米饭一起冒着香气，鸡肉滑嫩入味，鸡蛋浓郁，米饭吸满汤汁。你就吃去吧，一口一个不吱声。今天又吃撑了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评论区说说吧。